中方坚决反对美方安排蔡英文过境窜美，坚决反对美国政府第三号人物众议长麦卡锡同蔡英文会见，因为此举严重违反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的规定，严重损害中方主权和领土完整。我们敦促美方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的规定，不得允许蔡英文过境窜美，不安排美政要和官员同蔡会面或接触。中方将密切跟踪事态发展，坚决有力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。